哎，家里的老人小孩一咳嗽就好得慢，还爱反复。今天教您一个压箱底的老方法，就用咱们厨房里都有的3样东西：几瓣大蒜、1小块冰糖、1碗水。您就把大蒜拍碎，和冰糖一起放进碗里，加水，放在蒸锅上蒸个15分钟就行了。记住，大蒜是暖肺的，冰糖是润肺的，蒸出来的水没有大蒜的辣味，甜甜的，很好喝，对付风寒引起的咳嗽效果特别好。天然的止咳水，没任何副作用。这个方法您记下了吗？赶紧给家人试试吧。